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，今天大盘跌了43点，杀尾盘呐，吓死人了！每天拉尾盘，今天杀尾盘，杀尾盘有没有关系？各位，3041的阳字，全场还是在平盘之上。那我们看一下啊，各位阳字看一下啊，它越来越高，有没有看到？注意到啊，32块半这是非常重要的点，它明天也只要一过。挑战前面就是33块半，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比较长的 K 线，啊，看一下比较长的 K 线，啊，它的季线开始翻扬往上，这一根长红 K 棒是过季线的关键，拉回来创高，啊，这里是过年全球股市大跌，它低点没有破低点。往上 ，K D 指标往上，这在技术面上来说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我们今天在盘中跟各位投资朋友讲啊，有低你就买吧，有没有跌？没有跌。好，今天的股市发生的中美金又杀下来了，各位看一下啊，又回到这里的底部区了，对不对？明天50线扣低，明天会不会开低走高？我不知道啊，非常有机会啊。3686的达能啊，还是在这里整理，月线要扣这边跳空缺口，16块以下通通是买点，16块以下通通是买点啊，未来还是有机会上看20块，这是我们跟各位投资朋友所报告的。股票要出了，我们也明明白白讲出616的彩金，对不对？11块出掉了，那你出掉，老师会不会买回来？会啊，当它量缩下来的时候，我就会买回来。今天彩金杀尾盘了，啊，啪都在杀尾盘了，啊，太阳能股也杀尾盘了。那但是3041的阳字尾盘还是温大大的加，有没有杀？没有杀，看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个节目哈，就是要告诉未来的事情。我们跟你讲一只股票，你看明天会不会涨？第三方支付的东升。老师，人家在杀尾盘，他在拉尾盘，有没有什么玄机？涨上来以后，经过一个中段整理，对不对？很稳啊。那明天会不会拉尾盘，冲过15块？会不会啪一下开盘就过15块？我们拭目以待。我先讲在前面啊，我不喜欢说涨上来我才告诉你我的股票有涨停板，记得吗？5491的连涨，我前一天告诉你，隔天开盘涨停。我都是事先告诉你的，我绝对不事后放马后炮，因为事后放马后炮没有意义，你听懂了吗？因为事后放马后炮，每个老师都会，收完盘了，每个老师都很准。我昨天在盘中告诉你的，尾盘是不是很准？我今天在盘中告诉你的，是不是也很准？各位，我不喜欢马后炮，我不喜欢马后炮。股票市场每个老师通通都告诉你它多准，但是我不喜欢马后炮，所以我要事先告诉你，这个平台整理很久了啊。前一波很多老师都说他做到这一段了，我们做到这一段呢，我们也做到这一段呢，我们做到是有出现在这一段又要来了，会不会真的飙出去？我们看一下啊。反正你看我节目看很久了，我也明白告诉你了。就像3041的阳字，大盘跌它没跌，它没跌，它没有跌，温大大的。3062的建汉，各位，我在这里告诉你会大涨，涨停板我们卖掉，我说拉回来我要再买。它就没有拉回来，量缩啊，就让它缩啊，缩到补这个缺口，我们就来买。我们卖掉，我们也告诉你，当然你不是我的会员，你不可能卖在高点，你搞不好杀下来才卖。你不是我的会员，你没有买在低点，你搞不好上来才追，那何必呢？跟着我们做不是很稳吗？何必呢？何必乱做呢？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
股票市场有没有很困难？没有，困难是你不知道怎么做，困难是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做。好，打电话跟我们做联络吧。啊，我们在这里告诉你啊，这只股票啊，它是在这里非常漂亮的一个底部。好，上一次在这里往上走，非常漂亮的底部。杨志你也知道，做数位机上的 Theta Box 要飙起来是很会飙的，所以跟我们做联络，我相信我能够带你赚钱。祝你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再来告诉你标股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